米拉贝尔泡海水了，保养检修，单向轴承锈死了，能看到吗？这个位置。泡海水的轮子，时间长了一定要拆开保养清洗，不是里面零部件腐蚀生锈就麻烦。这个轴承，这个也响了，这个没事，这个也响了。搞完了，然后呢，泡水的3颗轴承有异响，单向轴承呢有腐蚀，然后打磨了一下，可以。顺滑安静。报站维修升级来私信。